坐在办公室椅子上，在高雄少年及家事法院工作，黄姓副法警长闭目养神，没多久开始出现打呼声，类似场景不止一次。座位就在羁押人犯的法警室里，办公室还有其他同仁。画面里墙面时钟上午9点多上班时间，镜头往下移，遭爆料副法警长几乎无时无刻都能睡到打呼。无论是上午9点多，或是下午3、4点，都是上班时间，安静的办公室充斥打呼声。不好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形象嘛，休息时间当然可以嘛。啊，你如果不是休息时间，就不 OK。还是要去关心这个长官到底是怎么了。不确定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，街坊民众看到爆料影片，直呼观感不佳。副法警长被拍下来的画面，从2025年到2026年，通通有，并非单一特例。还被投诉一醒来就滑手机看影片，疑似兼差在网络当起不露脸直播主卖佛具。黄姓副法警长确实由于上班时间因精神不济而打瞌睡，依公务人员相关法令办理。是否有在下班时间从事网络直播一事，如今查明属实，确有不法，将依实际的调查结果，循相关的程序去办理。遭爆料副法警长有主管加给，年度考绩也不错，上班日睡觉画面曝光，睡到被爆料投诉，有特殊原因吗？法院要查。三立新闻徐世廷、林胜和、汪玉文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